日主持嘅豐收我要改變一下，要開啟大哥哥大姐姐嘅模式。哦，真的。各位小朋友、大朋友，大家好嗎？你要切怎么样的大小？差不多1立方公分。1立方公分，怎么假不惨呢？对啊，而且它在转锅铲的时候不会翻出来。对。 不会像你一样哈，正要 cue 他。川师傅剪个暗讲哈，好像是那种很高级的那种菲力牛排的感觉。但是我是有可以来菲力牛排。1、2、3。哎，好吃。Hello， 各位電視機前面嘅觀眾朋友，大家好。還有所有現場嘅鄉親朋友，大家好。歡迎收看一家之主，我係白跳。 今日來到我嘅故鄉，苗栗嘅苗栗市。哎呦，市中心嘅市中心。對，我就是喺到苗栗市菜耶。大家尊重一下哈，它的主場優勢，而且呢，糖貢裡面產水炸哈，都是我的學長姐。哎呦，還有糖貢哈，今日主持嘅豐收我要改變一下，要開啟大哥哥大姐姐嘅模式。哦，真的。各位小朋友、大朋友，大家好嗎？好惡心哦。好啦，歡迎他今日。 總不是哈，我們現在聲音也要變一下。馬上來分享到嘅係盧尊彬盧師傅。大家好，我係盧師傅。又變成聲音啊，有冇？冇啦，看快一下。變咗咧。劉杰林劉師傅。大家好，我係杰林師傅。你們兩個沒有那種可愛的感覺。可是你也不可愛啊，你不要。我是可怕。對，可怕，真的可怕。馬上嚟分享到我要出嘅潛水站係媽媽帶定拉嘅腔下來必須哦。來歡迎到我哋嘅資深記者金紅，大家好。哇，好帥哦！係哦。金紅弟弟會講客嗎？一起起嚟。總參分享一下，咱最近嘅係爸爸老家妹有腔下嗬，徐智妍還有雨辰。來。 先問一下學姐啊，金紅，苗栗市有乜嘅好高好料好食的好好，老聽下講一下。豬血湯。豬血湯哈，好吃嗎？好的，很好吃。這是我跟你說，來到苗栗市一定會吃到最經典的早餐的 set。給福建的客家美食小街，在我家那邊而已。哦，所以大家做啲搜尋一下明珠姐豆奶味啊，哎，不是，找一下客家美食街就有誒。好啦，問一下吼，阿哥吼咪係柴田英啊，問一下吼，嗰度苗栗吼，除了解下講嘅，還有乜嘅做啲讓大家講出來做啲飼料啊、飼食嘅東西冇？大概在苗栗啊，青蒿買水晶餃轉台北。對啦，熒光筆畫一下。水晶餃，雨辰，你會講客家話嗎？會。真嘅哦，咁你乜嘢講唔講客嘅？是誰教你講客家話？爸爸。爸爸有講唔講客？講好誒，就一陣妹嘅嗎？一陣妹。寶貝女兒。你係窮英窮龍掌上明珠啊喲。真的真的，咁你們有都講客哦。你看他點頭。馬上嚟睇下天水料理嘅食材係乜嘅？講到苗栗吼，好食嘅東西其實當多，不過聽錯愛食嘅東西，馬上打開了本大家看咯。喂，火龍果。火龍果真勁哦，兩苗栗市會是火龍果，其實現在火龍果當好種誒。哦，真的嗎？家家戶戶棟棟你都嘅土牆巷都有上火龍果，可是種料好食嘅冇咁簡單嗬。馬上嚟分享到一個種火龍果嘅專家，係一個王之勇王太公。王太公，大家好。流量火龍果，火裝真的很火龍果誒。老太家小姐下咗嘛，也你苗栗咧也火龍果按有名。哦，因為苗栗火龍果哈，因為喺苗栗市農地輔導嘅果樹產銷班哈，那這個係以那個酵素天然的酵素5種酵素，真勁哦！來這個做嘅，還要冇用化學肥料，也沒有用農藥。哇！種出來哈，也種喺物件農業完全冇脫離種子，種出來哈，有香味、有甜度、有蜂蜜嘅風色嘅。奶蜜火龍果，奶蜜牛奶奶，原來係牛奶奶這個初乳，哇！所以用落去冇碰樣蜂蜜，但是這個就甜。甜度有幾高？哦，甜度都12度。啊，好高，真的很高。因為啊，中北鋪價17度已經當甜。要有到20度。當然啦，火龍果中間的甜度較高啦。啊，對對對。試試看。好，馬上吃工啊！你試試看。小朋友喜歡吃火龍果嗎？喜歡。喜歡哦。叉子都有嗎？等一下表演吸血鬼哦。好。哦。整體都甜誒。懂好食。而且重點是，
佢真嘅要倒出一種當貼片的米对哦，没错，有一種小米。没错，奶米对，没错。對，雨辰你覺得呢？你有沒有吃到跟一般波龍糕有冇唔一樣嗎？哪裡不一樣？它比較甜，它甜哦。金紅你覺得呢？我也覺得哇，你牙齒好漂亮哦！馬上嚟將嚟嘅按針對位嘅富龍糕，叫下嚟做鐵管嘅料理比賽咯。福卡好明星，大家家庭都有算係自家嘅好明星，用最低限天嘅時間地度，用菜地嘅指定食材，做出自家嘅素路菜。到底哪家嘅明星會較上癮呢？準備拿出人嘅好本蛋，一家之主上菜嚟。好，準備到奶奶呢有按鈕嘅組合，而且呢自研哥老們的慧珍姐又可以統合。等於是同學之間的下一代的大對決。哇哇，好交的。棒下去。風吹帶來料理係乜嘅名誒？富龍糕蝦仁，哈我們金音係嗎？紅弟弟講嘅客家話懂標準。嘿，啊，我們也不能輸哦，吼！咱最緊要做嘅料理係，青菜富龍糕炒飯，我幫你比較大聲誒。哇好啦，蛇梅啦，青菜富龍糕炒飯呢？好盤哦。哎，大家有信心嗎？有。我贏嗎？哎加油了！馬上嚟進行比賽，倒數3、2、1，搶開始。開始。哦，好，來，啊，槍發菜。哦，金紅自家都切東西耶。你會用到位哦。放哪裡？放底下嗎？聲音哦。為什金紅，麼這樣你現在要切切什麼？對啊，我們不是要吃肉嗎？你把皮那裡剪掉幹嘛？對啊。哎，做得不用這等一下要連着皮一起切。真的哦。順做係順做吧，係。所以你都不卡有練習過嗎？有練習過誒。慧珍姐有高級嘅係嗎？哎，剃白粥啦，剃白粥对。我可以了給他蠻上手的。對啊。啊，你要地圖係風色還是白色嘞？哎，我們這個擺盤旁邊是用白色的啊，當然有紅邊這樣子。哦所以你們有白有紅。真對對對，嘿。哦，你還會切開來嘞？哇，哎，很厲害耶，懂腔哎，上下來有而且，他的刀工真的比你好哎。真的呢。切碰的係嗎？好厲害！聲音熟哦。不要緊張，不要緊張，很厲害。哎，你發現到你帶來嘅豆兒係自家帶來嘅係嗎？這是自己帶的。到位係嗎？媽媽做嘛嘅機會自家帶豆兒來。因為講顯同誒，怕用唔慣啦，係因為剃白用嘿。我豆腐客練習嘅時嘅時候用兩支嘅豆兒係嗎？真勁懂厲害。切水果家都用兩支。你真係懂厲害，你看懂用心誒。TPA 有練習過，俺帶不卡有練過會抖誒。啊，你的手真正的來比賽的。好，我覺得我也很想要去看一下雨辰的表現了。加油加油！等一下張都上來。好，你繼續切。哇，雨辰可以去炒東西的哦，是不是？我先走嘛，該。有熱好耐，會炒卵唱有嗎？要解釋。會太少嗎？這個油。真經係叫兩屆做主廚呢。對啊。真的。還好。哎，我們這個拿魚肉要拿魚肉機會摸佛哦。哇，那我們介紹一下，該亂地圖就不用買東西啊。亂地圖不用買該。胡椒粉，然後還有鹽，呀，調味係嗎 Yes， 都不卡有煮菜嗎？有哦。啊，你都煮哪一餐？我早餐是炒蛋，你自己炒嗎？來看你表現。好，雨辰的炒蛋。哇，120度酸黑卡 C4 哈，嗯你自己看看你要怎麼抓，厲害耶！對啊，亂不用下魚哦，銀膠安用，是有一點像是做那種西式的炒蛋，像歐姆蛋嗰種感覺樣嘅。我用太火嗎？好厲害，好嫩哦！哇，懂厲害耶！有沒有老師做的嗎？做對，啊，今年準備嘅炒盤係馬莎嘅想法啦，是誰的想法？炒飯。爸爸。爸爸哦。那像老炒飯做都，它響應一般有七彩，要材料就有7種顏色。跟有鳳梨係嗎？對，該盤好唔簡單嘅，這是鳳梨麥，藜麥飯，這個豆豉蛋。哎，以前那樣亂懂講哎。哎，本大家看下。好厲害！
该也体日白做该煎卵吗？哦，不是，在家里早餐就有做嘛。嗯，爸爸你有学过吗？有这个哦，哇，厉害厉害！係你搞起做的嗎？给妈妈搞的。媽媽搞的。哎呦，等一下張周周來好繼續了。做好。你要切怎麼樣的大小差不多1立方公分。 ？1立方公分，等會夾不慘的耶。对啊，而且好厲害啊它在转锅铲的时候不会翻出来，對，不會像你一樣哈。正要 Q 它。哎我們那邊做的還好而已。啊，你那也要用公吧？放心做，对，那个没有什么。我刚才姐姐有去空沟哎，妈妈都会放给她下工，现这是买的嘛？对，这是大周一懂丝绸。齐哦，给下工好我留的冇对个炒香。对，啊啊，平常时间也要留起来，嘿，嗯都系煮汤头。那个厂里要用卫生纸先，冇那用盐都专业。哦，好啊。给它炒下盐的吧。你要切怎么样的大小差不多1立方公分。 ？1立方公分，立方公哦，体积立方就它就是跟1公分一样。就是 cm3 的意思啊，对是这个意思。小心哦哎，小心。哦，要不要加分一下？哎，他真的在切正方形哎。真的，哎，真的懂厉害耶！而且重点是给豆腐凯有练习过哎。好，等一下张都做了，继续处理，加油加油！好，哇，哦，你可能困了後主廚就喺做乜嘅？哦，对，丢米笋。防玉米笋他。就应该发现到，你大方嘅食材哈，去切刀，要用小粒小粒细细的要用哈，嗯，是为什么啊？爸爸切的。就问爸爸的意思哦，啊。爸爸，你为什么切这么小粒？搭配起来它好宽了。系味道建议 TP 係炒盤啊，哈，跟那個飯粒係差唔多。可是這志遠哥一般來講啊，一張每嘢都懂保比，你有冇興記煮菜咧？对，煮菜是不可以一種快樂的事情啊。啊，你們家裡會親子一起料理嗎？會啊，阿拜六拜日我會教他煮菜啊。我感覺你是一個很會陪小孩的好爸爸。嗯，這個燙的是什麼？芦笋，哦芦笋。魯順，哎，剛你有參加客家話漢語監聽冇？檢定有冇？我覺得他可以耶，因為你跟我懂章哎。爸爸為什麼會想說要教女兒講客家話？我係客家人啊，所以一定要教細兒講客家。真清真的，懂真的。教到客家就有個客語教學。好，繼續加油，可能我開始炒哎哈。好，我去看我們的金紅了。來咯來咯！哦，哎，擺盤馬上擺哎，這是誰擺的？來，哇，金紅你厲害呢！哦，來，好漂亮哦！看，都是表現某胸腰，一個爸爸配女兒，媽媽配兒子。哎，對耶。媽媽你就會展現出她要漂亮，整個整體感的美觀，對不對？兩位師傅，你們兩個每次擺盤是很浮誇的哦。你看我們的擺盤不輸你們哦，我們是一種風火輪的狀態。金紅，你的美術天分應該也蠻好的哦。嗯。今日嘅蝦煎係要先滷過係嗎？燜油如果先用太白粉嚟吸槍來，吸槍來，好香哦！你們的那個槍頭撈爆胸米我做嘛該？等一下教你時候。對，要下工等比較熟的誒。我以為要先燙過係嗎？哦，對啊。哦，唔怕，是將那裡炒係嗎？對，因為今日燙緊裝係冇先一種冇先燙過啦，好加一些的水哈。水。好。金紅來停手，好，加一點點，好，加一點，好，做得。等下會調味下就好了哈。好，我們等下回來。看着它雨塵哦。哇，哎呦，自己帶咯，一個浮雕哦，這個是自己帶的哈，很有架勢哦。好，那爸爸，我們補充一下，該下冇看到係幹嘛東西？我先用高粱，然後嘅杏鮑菇，然後嘅香菇。然後去炒香，炒香再落煮好嗰個藜麥飯，再倒落去。好棒哦！而且看到那種爸爸在那摸一個做料理，太幸福了，很療癒。等會卡不慘呢？對啊，而且它在轉鍋鏟的時候不會翻出來。對，不會像你一樣哈。正要 Q 它，你有看我翻出來過嗎？沒有嘛。他根本不想看你。該玩水係嘛該？該泡香菇嘅水。
那你平常时去家有炒饭过吗？有。有哦。难怪架势很熟练。加调味料就会啊。好调味料，加调味料加。你係其他擺落去調味料。好，我们先过去我们那边了哈，加油了哈。好。哦。有松吗？哎，它差不多哎。这位有软吗？嘿，你会吃看吗？看起来好漂亮哦。全部冻酱。等一下，我要夸奖一下金红，他现在在做的基本都卫生，冻卫生。对，以前编好了。他在这都是在擦桌子。整体考量哦。杜秋你啊，都会闭塞嘎，对不对？差不多哎哈。哎，好，真的，OK， 我们要倒数了，7、6、5、7、3、2、1，时间到，马上就吃看体管地图，南部凯米西考好食嘞。哦。进总的时间都留，今天明珠姐姐不介绍，我要让主厨来帮我们介绍一下。好，来，金红跟大家介绍一下料出料理有嘛？该 taste 有高粱糕，还有虾仁，有法菜，而且规则可以来，它是设冻酱哈，你有设计过对不对？有，厉害，可以吧？来吃吃看呐。设计啊，没让人家讲呀哦。我们待会你们就再来，好不好？我想到高粱糕哦。来。冻干掉诶。爸爸，你感觉有吗？这虾仁冻进去，上好食。很入味哈。那雨辰觉得嘞？虾仁很 Q， 很好吃。你感觉冻 Q 哦，很 Q， 冻好食。雨辰吃有满意吗？啊，很多的啦，很多的，咱都不卡练习嘞。差不多，安尼，嘿，对，嘿。金红表现得很好哦，大家全部都吃得懂，对不对？好，上哈轮呢，我要请到雨辰主厨，吃完了之后，必须大家来收给一下蓝队料理有嘛个 taste 呢？有藜麦饭，然后还有芦笋，还有嘞，杏鲍菇、香菇、炒蛋，还有秋葵。哇，简单来讲吼。是等一下一口吃到全部的健康。好的。好，稍稍来试看。好，来温色南出看看喽。哦，真银冻酱哎，七彩的哈。来吃吃看哦。哦。该盘是咸的，不过该高粱糕是甜的，咸甜的冻好食。金红觉得怎么办？这个肉很有嚼劲，很有嚼劲哈。那你觉得高粱糕不用到炒饭底度好吃吗？好吃哈，不会觉得说水果炒饭怪怪的吗？吃起来会吗？不会，唔会，冻春，然后是。啊，妈妈感觉做起来怎么办？就是都冇共样啦，因为特别我总爱会乱炒饭天天。唔係講哦，炒飯做不用按多東西，按方便啊，乜個營養就有嘅啊。嘿，就到成個可能會降食嘅秋葵啊，買個菇啊，不過按樣加落去吼，成個是唔啲咧。冇錯。好，現場嘅時間都留，都帶係我們金紅主廚的兩個料理衛生紙，兩還有我們雨辰主廚嘅料理衛生紙咧，馬上先來向盧師傅搶本數。好。唔怕，你下看一下，非常正、非常電影正嘅劉師傅搶本數。哇！做乜嘅咧？盧師傅搶公平。其實人家烏龍糕係豬骨嘛，所以佢係講要係豬多嘅生物啊，出來要好醬要聞到嘅蝦講。第一就是講伊後背蝦魚，又雖然講凍絲就凍豐富，但是你係講伊嘅藜麥飯可能會做得好多一啲啲。因為變到料好多，盆好少咁樣啦，變到主角好冇咁樣凸顯出來啦。其實面村做到凍好啦。啊，劉師傅你嘛冇強人嘅想法冇？我想法係掠嘴呢，我試到去擺盤凍醬唔會差，擺盤按你盡量做，實在冇落皮雜樣落去。還有，cái蝦仁啊，唔係講那個燙過，cái腥味就冇咁重。啊，兩片呢，兩片我做去。蠻有創意的，他的創意很有，給
佢做咧用手起落去，感觉滑溜滑溜的感哦觉，然后尺度两边的米是冻格啦。好，两位主厨呢都各有拥戴者，看起来呢都表現到十分的站掉。但是呢，沙甸好了，我们要当一个学习者哦。今日来看一下我们的尊炳师傅呢，我带着马家料理老两位这个小大主厨，向下来交流一下，向下来看哦。总谱素卤菜，好，又到係呢盧師傅嘅 show time 咯，今日帶來料理係乜名嘅？風涼果蜜湯金鑽，哦，蜜湯哎，很蜜大糖師哎，这该不会是雨辰的最爱？雨辰，那你要看清楚哦。就應該你哋咧蜜糖吐司嘅嗰種感覺，哦吐司。啊，就準備買個食材，因為要準備吐司，其他嘅咧是水果，好有前面嘅豬膏嘛，牛膏，還有爬兩個，有風嘅拍嘅，好。嗆聲應該是用奇異果，旺聲應該是用鳳梨，好。最重要叫係成分咧係豐色嘅火龍果，要先打過樣嘢變成果醬樣嘢，冇加水係打，風嘅尿樣嘢從果醬。好，果醬誒是咧含有用一隻卵，然後啲湯區嘅麵粉。亂到麵粉。即係像嗰啲有啲像嘅法式吐司嘅感覺，就吐司係溫軟樣嘢。啊，你不用解放個湯嚟做乜解？等下會解啊，炙燒的蜜糖啊，蜜糖啊，等下即係不用湯。好，等下有現做乜解？熱鍋，熱鍋很重要哦，小主廚。剛才人家有都會炒，剛才有先熱鍋嘛？有先熱鍋嗎？有。有哈，然後要讓這個油要勻哈。叫那個麵粉是要加高筋、低筋、中筋。低筋是做的咧，低筋，好，還有勻。哦。勻出來啦，吐司凍醬啊，這個凍醬醬色。哦。哇，好漂亮哦！盒子下來些是俾啲湯。哦，所謂蜜糖金磚就是安用哦。蜜糖。啊，師傅問一下，做乜解？個湯總得先冰下去。佢我袂煨湯下以後，佢會好脆，佢會脆脆的，嘿，脆的。你睇差唔多會煎幾球啊？呢啲煎不機生猛是做的咧。哇，想吃嗎？雨辰，金紅想吃嗎？那老師，這個一定要用厚片嗎？誒，厚片好糊，佢好噴，好會做啲嘅醬料，你泡泡個好難煎。哦。蜜湯出來了很香哦。你怎麼會帶那麼低調的盤子？哦，係啦係啦，今年好低調，對，低調。哦，愛哈夠誒。你是把外面那個輪胎掰下來了，是不是？哦，你們是切的？唔是啊，一下一條，等下一下一條。啊好。一茶一條哦。張伯清應該沒有吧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啊，賭猴啦，有啦，嘿。寬師傅剪到暗醬哈，讓我聯想到好像是那種很高級的那種菲力牛排的感覺。那素食店就是可以來。菲力牛排，素真的那個好吸引人啊！全部凍醬啊，全部凍醬，再加個蘑菇醬就好。這樣。哦。我們現在又在現場重現了，重現了。哎，冇想到火龍果就按用編發哎。對啊，很強哦。其實也不會難哈。寬師傅做是一簡單啦，這個做唔低強愛溫用哎。所以雨辰今後你們喜歡做料理的話，可以發揮你的想象力。剛才做編嘛㗎，喊你把做老爸爸媽媽討論啊呢。對啊。因為啊，嗰啲好就嗆嗆嘅，會色的哈。啊，嗆高師傅哈，因為一般那個鮮奶油啊，哦，鮮奶買張它。超市是有咧，超市有咧啊，有咧大盒嘅嗰種嘅鮮奶油。鮮奶油。一罐一罐，兩件大盒嘅鮮奶油。太厲害了。好。睇下咧，下咧。啊，仲冇拎上去哦。應該係用換嘅，咪對咧。佢而家係本一群大盒嘅，而家醬是加加亂啊，咧都可以換，兩件。示範係，兩件是誒嗬，一啲嘅風涼果蜜湯金鑽。按樣就好食咯。
有这一套挑战的。杜祥英选了，马上熊老师。哎呦，雨辰最慢举，那我们就先这边吃好了。1、2、3。哎，好吃。哇！对，还可以有这一套挑战的。杜祥英选了，马上熊老师。哎呦，雨辰最慢举，那我们就先这边吃好了。雨辰最适合跟这个一起拍照。我现款呀，成了完美料理哦。对，那不就网帅我吗？应该说完美料理。好了，现款呀，今天可能不同一个。Timo。好，因为考察这个的吼，前咧保养过的时间啊，用半音来判断咧天图呢 ？A， 底部肚脐有裂痕 ；B， 外表鳞片呈黄褐色。A 还是 B？ 今天是糖果哈。熊哥呢，先来猜拳。我都直接问老板哪个比较甜。要派爸爸妈妈出来猜拳，还要派小朋友呢？好不好？小朋友。哎，你们要去哪里？可以，来，因为太比较哈，来，可以。好，啊，不给旭日怎么去编哦？前面一点哦。好，越离料理越近，越有机会吃得到。来，剑斗沙跳步。你没有让女生。好，你回来选，回来选。好，回来选，你要选 A 还是选 B？A 呀还是 B 嘞？我娘的先不良错，狗娘的较甜。问妈妈。B。妈妈感觉系 B 係嘛？因为他猜赢的，他决定 A 还是 B？ 好，女生你觉得呢？我们原本是想选什么 ？A 呀还是 B？A。哦，赌猴哦，赌猴哦。看一下都在马上係雨辰，也係我們金紅做的雪朵咧。答案係。答案係 A。你真的有讓女生哦。生時間。看一下做乜嘅咧？好，在頭保養過的時間了解。熱衝嘅吼，代表嘅水分好多，吼，因為我咧係咧肚臍啊，去看一下，嘅有咧放射狀嘅小裂痕，代表嘅好熟咧啦，吼，所以天圖好過。咁毛背咧有鱗片係好薄啊，冇時係有咧黃褐色，代表嘅冇暗氣啦。哦，雨辰你怎麼會知道是 A？爸爸說了，爸爸告訴我，爸爸都是你去市場買火龍果是嗎？好啦，我表哥有種，哦，難怪啦。雨辰在學校有在學習分享嗎？沒有，我們是不分享的。難怪讓我們流口水，對不對？媽媽，你回去要做給媽媽吃哦。好，現在要選款。太殘忍了啦！還是你們要吃果醬？好，來。哇，貴挑哦！然後再來配一點點果醬。哇，哎，又搶個法式嘅感覺呢。有存哎，怎麼辦？哎呦，有剩哎。先表一千條不應款呀。好，藍隊開動。我們看着他。哦，哦，很燙嗎？怎麼很燙？我知道。一聞就是那種。你有去過那種專門買個下午茶的糕點的店沒有？那種你比較有錢，我們沒有吃過。真的嗎？來，雨辰吃到牛板，哇，雨辰要吃掉了，好吃嗎？好吃。牛板的米頭，軟軟的，然後它的那個上面的奶油很好吃，奶油很好吃是？那你剛才有學會嗎？有學會嗎？所以都做困難哦。志妍哥嘞？我想到吐司料理，做來用火龍果來做，韓國早晨來做俾老婆跟小孩吃。哇，好幸福哦！用個火龍果是錯的，因為剛講吼，個火龍果根本係帶上個甜，它還有帶一點點微酸味，所以根本膩膩的感覺啦。他就我剛才問說，為什麼做馬改金我要用厚片的？它的口感好扎實，咬下一口去，這樣的 QQ 安用，動後線，廣東安用吼，我們的那個金紅一直點頭。哦，你講的這樣子哦，要香氣十足哎，真的吼。好，關於來呢係餐飲設置，那麼你這麼你全部都當中醫兩次料理，太其他都不卡對了，吃就困難咯。提前呢一畢業，馬上就有金行最風靡館挑戰嘍。
料理红绿灯。凉脆会用咸改嘅方式结添主要食材，撒定完成中葡式10天我做嘅料理。喺之前都唔會儲到乜嘅食材嘅情況底下，涼脆係咪會因為太緊張嘅失亂粉粉麼？一家之主，安利水來上菜嚟。又來到呀個料理紅綠燈的時間啦，大家都知我就是真的是對這一關又愛又恨。因為等下手道嘅食譜哈，然後我嘅題目冇買相關。啊，對，這種都是抽到沒有相關的。我看一下冇買相關嘅題目係乜嘅？梅嘅小排骨。哦，所以等下圍繞嘅排骨完鐵。還是老梅嘅，不用鐵咧。梅嘅應該唔會完鐵啦。唔會啦，梅應該唔會完鐵。好，曼妮兒來，我派出一樣2個小廚師，好，雨辰來。你要讓女生先選，還是女生先還是男生先？好，猜拳啦，好，剪刀石頭布。好，金紅先來。你要先選哪一個？紅。好，來，1、2、3哦。看前面，看前面，好來。好，打開。 1、2、3。排骨！哎，排骨不經呢手刀咧啦。原因，我手嘅槍頂也係黃頂。好，1、2、3。哎，好吃，好吃啊，特別，還不錯哎，還不錯。你選好是幾個字嘛？所以等一下我會做嘅係摩爾小雞屁股，也是不？做對嗎？喜歡吃雞屁股嗎？雨辰敢吃嗎？就是 你問女生這種問題，我當然說不知道哦。啊，綠色是什麼？我看一下，摩爾小啊，牛蒡哦，我還以為是竹筍，竹港哎。感覺你要好活啦，這個好像比較好一點。你要凍虎竹啊？哦，那你要自己拿哦。你看他傻眼的眼神。他了，上一次是滿滿的醃亂，要把黑黏黏的師傅在這。好，馬上出來金航這一杯迷你館來挑戰。好，這一杯迷你館料理紅綠燈，睇起來廚都會食出來，應該都還有把握吧？你們那邊吧。來第六把握嗎？有把握嗎？有啦，加油加油，有信心嗎？有。好，祝他加油，第一次倒數3、2、1，搶開始。搶開始。好，馬上來我這邊看看嘍。我要一點香油。哦，香油。為什麼要加香油呢？因為等下唔炸乾唔知按多油，要本身有些油半用鹼安尼，可以拍胡椒哈，胡椒粉。哎，你昨天用該碗呐，你要用那個碗也可以。哦好，剛好多呀。老梅也水嘛。哦，一下，嘿，一下等下念，同時。對，好，謝謝。他會幹嘛幹嘛？啊，咬我的尾。一個要打開咧就做得咧。哦，來弄掉一點。好，全部卡冇空用啦。好。你先撈起來要不要？撈起來應該還可以，沒關係。應該還好。哎，對對對，然後加梅水，哎，好，抹柔遠哦。好，不要緊張。不緊張，不緊張，不要緊張，有時間。而且金紅已經在分工嘍。對。油溫會太高了，因為蓋子蓋着。唔會啦。誒，加雞貓腰雞接是好嘅哦，唔是加雞頭肉啊，嘛雞湯啊。哎，我想我本下梅子哈，叫酸酸咩，先不給那個冰肉那個肉質軟化，嘿，跟等於水啊，我覺得。你要分分的哦。好。哎呦，一塊安蟲品種，我們還又短呢，又短。哦，又短呢，好，安子姐，我覺得慧珍姐，先深呼吸，學姐深呼吸，呼吸。哎，差不多，油溫差不多。啊，我們已經在起跑點，我們抽到排骨。啊，平常係穩穩的用短，一夾啊，會用另外一種塊嘅，安尼，哎。哎，金紅切的懂後哎。沒有。對啊。你們剛剛就先給我痛狗嗎？等一下你要切跟排骨一樣大。臨時調加油溜溜的，哎。小心手，好，我們先過去。好，先看一下他風攬出耶。先切對半。他都敢直接摸屁股哎。我也敢。懂太薄哎。我也敢啊。
然后先做嘛该，先录该鸡屁股系吗？哎，用盐还有我们用这个汁，用这个碗这样子给你抓一抓。对，哦，用炸的，是不是？梅子有放下去了吗？有。该下要干嘛该？我们跟大家讲一下。盐，还有梅汁。哦，那梅子会太少吗？会太少吗？等下喊做酱料，噶还会不用梅汁。对，好。因为该鸡屁股有先切对半。他就敢直接摸屁股哎。我也敢。懂太好了。我也敢啊。你那个很脏哎。哎，我也属鸡呢，你要吃鸡屁股吗？好了，看一下呀。有锅了就可以。油温应该可以哦。解蒙吗？对啊，头亮这样的。好。啊，先不你走一下，转过去看一下，好像在开始炸了。好 ，OK， 好。做在冰落去炸咧。好。哇！诶，差不多剪到安尼，溜溜个擦擦的，嘿，安尼又熟的，等下，因为等下行我再个囤诶菜姜下炒，辅助都唔是炸到清炒安尼。哦，炸比熟较等下较夹啦吼。啊，对哦，因为俺这个鸡屁股好像有半熟了，足够了，一定很上哎。你要用厨师帮帮我吗？哦哟，等下青葱叶喂，青葱叶喂。马个时间。啊，调米丝噶哈，一听到厨师了，才让人听说。好，干就是老料全部逼后。等一下都做了，刚刚你就再用厨师天数来就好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等下马上回来，因为他们那边要先用了。好，来。哦。啊，等一下吼，因为差不多破好咧，我们酱嘅部分会分师傅来挑吗？哎，再麻烦。因为我觉得好像梅子烧那个烧字也很重要。对，必须是下时候吼。爸爸，你感觉了下做啲用师傅来评修的吗？做的。有要用吗？有要用吗？没有，要过去喽。你确定？确定哦。确定现在吗？60秒很快哦。好，先奶沙。刘师傅。刘师傅天数奶。厨师。忙。你要一起说厨师天数奶哦，来。好，一起说。厨师天数奶。哦，意思可以。忙啊，那要讲大包嘅听听。哦，慢快放，慢快放。慢快放，慢。俺让快。好，计时开始。好，两句好念，好笑。雨辰要分清楚哦。其实也那七里香，跟母扎豆。那有怎么样可以救吗？可以。哪里有七里香？回炸吗？回炸一下。好，那我拉高吗？对，拉高。为什么要再拉高？你要跟妹妹讲一下。对啊，因为这个你要让它再有酥一点点，温度给它高一点，它就会逼那个油出来。意思是讲第二摆嘅时间啦，第二次的时候，温度的赖够，给它回锅再炸一下，它就会那个酥酥脆脆。酥酥脆脆的，然后你这个再倒进去。糖。哎，那突然想到，时间没有去电没是有时间的。没关系。好。时间呢？来，那个电不倒了哈。给我试一下味道。时间到了。问师傅起一下哈。好，时间到喽。等一下再试一下。好啊，你没有给建议。有，等一下把这个捞进去焖。哦，要用焖的。好，焖烧。爸爸来，爸爸来。爸爸。好，我们先过去了哈。好，可以。我帮你这个汁还要吗？等一下再试一下味道哈，我觉得糖再放一点点。你要用厨师天数奶吗？哎呦，要请谁？好，金红先讲厨师天数奶。厨师天数奶。好，我先来沙。卢师傅。哦，卢师傅，来。好，卢师傅先起好先来哈。起，开始。好，来跳鱼。哦。呛一下锅边，嘿吗？通。刚才有放糖吗？不用哈，不用。那卢师傅，我现在用大声公跟他们讲，尬跳鱼走对吗？走的。这个雪玲师傅的那个，我可能很迷啦。对啊，我可能迷是啦。胡椒粉。他们刚刚有加很多喽。啊，对，对。
我要紧，师傅请强的嘛。同时好来30秒勾起的哦。燃，辣喊吼。嗱，等下本佢煮滾嘅時間，人啊排骨下去煮，係本佢啲醬熟到有點黏樣嘅，用糖醋排骨樣嘅。好。啊，記得添椒嘛，個需要會表。後背冰下去煮一下時候咧，甜椒後背等下去冰，一煮來托起來。約盧師傅歸位。好，老師，但要再讓他做誰會開張不用給排骨嗎？係啊，坐低下而家。可以放。好。我比今天少喎，嗬。我傾起來嗎？對啦，跟住而且比鹹龜比對本誒。啊，問題我調整一下嗎？係，好，過來，好。但係天天嘅時候，有在過標鹹淡嘛？有吃鹹淡嘛？有吃鹹酸甜誒。有鹹酸甜嘛？記得還有嗆醬油誒，買對愛嗎？大家要加，哦，有了有。是不是我太大聲了？有糖豆啦，要調糖豆，之後咯。哦，中翻了哦，坐低了，好。妹妹自己有試過哈。好，慢慢裝啊，慢慢裝，好。 7、6、5、7、3、2、1，時間到！馬上就來試試看啊！呀，水波米館哪部卡真係你嘅太總譜咧？好，等下水波米館哦，每嘅排骨啦，每嘅椰絲粉。 看起來都很不錯啊，真給！而且你們沒有發現一件事嗎？雨辰，剛才姐姐就想跟我比賽以前，我跟你講一個大原則是什麼？馬蓋，不要讓張博謙叔叔碰到郭采，一定讓他碰到，對不對？那我們直接評分啦，很有勝算。好的，試試看他捧出耶。哎，看起來凍好些呢。好，用下來試試看下哦。哦。 非常 Q 哎！哦，用凍卵哦。嗯，是不是因為感冒嘅關係啊？應該後嘅師傅有聽說。佢就係唔係認為一開始滷嘅時間是有不用該摸要該知吧？所以我覺得吃到裡面基本你冇有。好深誒，凍卵哦！都加入米頭沒嘟嘟吼，問小朋友最知道。雨辰，你覺得怎麼樣？它那個肉很嫩，很嫩哦，然後皮軟軟的，很好吃。好吃。小朋友最怕那種咬起來柴柴啊、硬硬嘅肉，唔過你要凍卵吼。爸爸覺得咧？入面是全部有撈到排骨底度，然後是。請記。金紅，你覺得呢？很滿意。很滿意。一下噃，一下吼。介紹服。好，馬上來吃這個呢。 哦，又酸甜又酸甜。而且鹹酸甜米湯還是用豬肉凍山，而且用嘅牛都有骨頭。我問一下金紅，你覺得呢？我覺得。你喜歡吃雨辰那邊的雞屁股嗎？喜歡。好什麼？好色。好色啦哈。慧玲姐吃到咧？吃到凍山豆，因為這邊就是要給師傅哈。 就是它是有色豆咩，哈，哎，冇想到安色那種凍起酥的米頭哦，嘿。真緊啊！應該出了時候吼，就是用泡的鹽酥雞該種啊，還有燒烤該種吼，哎，該鐵熱白石頭用木葉來煮的，好不好吃？雨辰，雨辰吃得很乾淨，有滿意？有滿意嗎？爸爸覺得嘞？好吃，第一次覺得給師傅來煮梅子口味。按堆米，平常吃都用烤的，因為買都是用烤的，鐵白用煮的。按用煮下去吼，轉豆腐還沒做得起款吼，媽媽今天沒吃到，回去做給媽媽吃好不好？她今天要做的蠻多的。多都要做。好，今早嘅時間到咯，那豬胸嘅羊啊，來豬胸嘅羊，大家都還蠻保守的哈。好，馬上呢，先來看盧師傅搶盤盤數。 哈？等下看一下670 6師傅。哎，平手呢？
卢师傅抢公平。而且两片其实炒出来村以后，互两成员团表现很动好，但是像你一项出去的题目係講每少嘅東西，所以少嘅東西肯係有一點點重啦。所以呢，就係講嗰重量多一啲是好嗰種少，你係變到好像炒嘅嗰種感覺樣嘅少嘅。還會有一點點重樣樣，呢兩片梅頭村凍好些。所以你有解釋，應該想講那種體毛啊，體毛要少排骨，那就是摸排骨啊。少係講少是豬啦，佢就咪變水啊，變得重啊一樣放水啦。劉師傅咧，是指到講佢切嚟嘅彩椒，撈嚟雞屁股有點雷同，兩片切上細一啲啲咧啦，感覺。金紅會哭哦。不會，感覺。要下細啲米線未當好啊，兩片嘅米線當各有冇同樣嘅米線，而家米線要下葱一啲啲咧，你就識到要下葱一啲啲，我不然我變兩張樣。謝謝。好啦，給自己一個熱情的鼓勵。今日咧嘅挑戰呢，10分呢冇強用哦，就這樣爸爸媽媽帶着生也向他來挑戰，而且呢都是由我們小主廚來掌大主廚的位置哦。今日嘅成績呢2-2，恭喜平手。耶！好啦，恭喜這個前人員的加菜機。恭喜！好，咱哋今日吼，未做得得到2500克嘅加菜機。好棒，好棒哦！馬上呢，先來請費承志來同大家分享一下你要參加嘅心得。我知道呢，同歡喜，好多我同學啊，超愛來講，我本來呢想講，我哪有盼飯哦，結果來上節目呢，看到安江嘅主持人，安師傅呢，博謙哥，我個表有安強嘅師傅，我今日吃到來錯嘅啦，上得到來個100。好，金紅幫你來老太太分享一下你要不要參加心得。沒想到那個我們可以做的，就是比自己心中想的還好。真的好棒哦！恭喜！好，你係咪有問一下吼？志賢哥老大家講一下，今日來參加有咩感想嗎？那平常喺樓生意嚟煮營養午餐，大概就煮2000人份，其他煮那種細盤的。你都冇馬位煮，那就是用60度白沙拉排泄啦吼。要不要來參加節目？就是老師嚟向下做出來，就看到我的偶像博謙哥跟那個明珠妹，那個，希望係拍賣繼續來參加。希望。聽說志賢哥全係主本成個是啦，今日咪帶來愛心嘛，一起用愛心加入我們的做菜元素。愛心誒，主本2000人啥事咯？最後呢壓軸咯，我們的雨辰老大家講一下哈，今天參加有什麼感想啊？老心得做對老大家講呢？我覺得就是我本來不太喜歡吃金屁股，但是我覺得今天弄得格外的好吃，我很開心。哇！你忘記講那個師傅做的該火龍果吐司蜜糖吐司好學嗎？好學。有學到什麼？水果也可以替換，然後那個蜜糖是用水果代替的。哦，有好多東西是學啦。真的。今天不但想去帶到該2500 K 作為專題哦，還有帶到很多滿做菜的知識。而且太高專一都要練習啊，對不對？之前要做給太太跟女兒吃，哎，你要負責做給媽媽吃。好，恭喜太氣！恭喜！好，今日呢，真的有按樣組合，叫下來比賽哦。我們10分的歡喜哦，這個可能有太人設置，叫下呢都要煮料理嘅當中得到樂趣，我還敢要做培養感情哦。係啊，看到幾兩組吼，真係非常嘅電影聲，所以無論你係乜個年齡嘅圈，歡迎您做啲嚟報名參加哦。冇唔錯，一家之主呢就等太氣家夾夾來報名，一家之主，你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